今天给大家看一下这个140斤液压大挖机的里面的结构啊，给大家介绍一下。里面是2块12伏的电瓶，这个是电磁阀，这油泵的电机，这油泵，这一流阀，这旋转电机，这油管，看一下。看一下底盘，拉出来让你们看一下。